有我在，哪位是病人家属？我是。病人现在昏迷不醒，待会儿要转进重症监护室，你准备一下，我们可能要下病危通知书。医生，求你了，你再想想办法吧，求你了。病人年纪比较大，送来的时间比较长，我们尽力抢救了。不过医生，有办法的，一定有办法。 我了解你们病人家属的心情，但是不是？我知道有人有办法，安白夜，安白夜一定有办法。你们俩照顾一下病人家属。天爵，你这是怎么了呀？安白夜，天爵，安白夜，天爵，安白夜。 天爵，不在这儿。啊，对了，他现在听不见我的声音，我得去找他，他一定有办法。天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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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怕。 有我在。 我们正在抢救，家属不能进来。 外婆，天天，你怎么长这么大了？外婆，你记得我了？你是我的甜甜呀，我的外孙女儿，我的乖甜甜。 外婆怎么会记不得呢？你记得我了，傻丫头，你哭啥呀？我差一点以为我就没有你了。怎么会呢？外婆哪舍得你呀？ 我的小甜甜。